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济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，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印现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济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3灾8
要想成佛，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双翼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花印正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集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印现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稳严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垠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腿化成
说话，劳酸益麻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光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参观大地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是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执念一遍神通大，执念2遍得超生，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度尽，念起真言归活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口，1口，2口，3口，4口，5口，6口，7口，8口，9口，10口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无形大德，回向于有情众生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万物生命安全，
是所自导，是所自导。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忏悔文，忏悔文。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身口意之所生。一切我今皆忏悔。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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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天灯师德，或许感恩啊！感恩你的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前人慈悲，感恩各典宗师慈悲，感恩先贤们慈悲。